点要带您来关心，真的是很难想象，都已经来到11月份了，没有想到现在还有台风要来影响台湾。我们要来关心的当然就是台风天兔了。知道气象署呢，在今天清晨的5点半已经针对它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，而现在呢，预估起来可能最快在今天的下半天会进一步来发布陆上台风警报了。也要来看到目前几率最高的路径，它会持续朝着巴士海峡来移动。当然，大家很在意的是它的北转时间点，还有它的角度了。但不管怎么说，其实在礼拜5、礼拜6会是天兔最靠近台湾的时间点，而且影响当然也就是最明显的。而这一次包括了绿岛、兰屿、台东以及恒春半岛，真的是首当其冲。气象署发布今年西北太平洋上第25号台风天兔的海上台风警报。天兔台风海上警报发布，气象署预测它路径偏西，又更接近台湾陆地，不排除登陆台湾。首当其冲的区域就是绿岛、兰屿、台东、恒春。明天开始，整个东半部地区、恒春半岛甚至南部的山区开始有些降雨的现象。然后就雨势来看，台东以及恒春可能会出现局部性的豪雨，花莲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雨。气象署综合各国资料研判，未来天兔台风预估往西北西方向移动，14号晚间到达巴士海峡后，往北北东，再往东北移动。15号暴风圈有机会碰触陆地。16号北方系统南下，太平洋高压减弱，很多因素不排除影响天兔北转的时间。秋台变化比较大，台风如何移动，影响台湾天气的程度会完全不同。就是太平洋高压的减弱是很不明显的，所以让台风持续西进，但是也有很多地在往偏北的方向移动。随着天兔台风靠近，东南部恒春半岛开始断断续续的降雨。气象署指出，天兔台风接近台湾的过程中，移动速度减慢，对花东恒春半岛天气影响比较大，路径还有不确定性。气象署密切观察它的动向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好，如果按照现在气象署所预测的路径看起来这个天兔的台风中心呢，真的是会擦过我们的台湾尾。如果再往西一点点的话，其实就不排除它有登陆的可能了。而如果它真的登陆台湾，就会成为1967年吉达台风之后，睽违57年来在11月份登陆台湾的台风。花莲县首当其冲，造成了15年来空前未有的大灾害。因为一方面就是太平洋高压已经离开，然后另外一方面就是北边的西风带南下，这都到18日为罕见的4台共舞，若是登陆，更成为睽违57年来首度在11月登陆的台风。今年的状况的确是比较异常一直到11月了，现在11月中了还是这样子的这个情形。随着东北季风偏弱，太平洋高压偏强，让天兔台风意外保持夏季台风的路径，持续往台湾本岛接近，而差一步成为11月台的就是上一次的康瑞台风。康瑞台风带来狂风暴雨，10月底速度突然加快，先抢在10月31号提前登陆，当时造成东北部严重灾情。这回天兔台风更有5到6成的机会会在11月中登台。天兔台风最后台风中心也是掠过恒春半岛南端的话，它就有机会变成就是11月史上第4个实在是11月登陆了这个台风的这个情况。台风大多在7到9月侵袭，这回天兔台风在深秋强烈袭台，则有机会成为罕见的11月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